打鼾起来要你命，约有3到7% 的人会有严重的呼吸中止症，这可是有猝死的可能哦。4种打鼾的原因，赶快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接下来说的真的非常重要。其实打鼾的主要原因只有一个，就是呼吸道被阻塞了。而阻塞的原因主要有4种。第一，姿势原因，仰卧加上肌肉放松、枕头太软等等。第二，身体构造原因，脖子比较粗短，呼吸道天生比较窄，悬雍垂太长或者扁桃腺肥大等等。第3个是疾病原因，比如说有鼻息肉、鼻过敏、胃食道逆流或者肥胖等因素。第4个不良习惯，像是抽烟。统计上来说，约有3到7% 的人会有严重的呼吸中止症，这可是有猝死的可能哦。你也有打鼾的问题吗？关注我，下一集教你解决的方法。我是凯欣医师，为您守护全家的健康。